现在关上门它也不工作，始终显示这个一直在闪，启动不了。自己鼓捣半天也没好使，后来找了西门子售后上门，售后师傅1分钟就解决了，说程序乱了。这是我交了110元学费学到的，分享给大家。程序复位的方法，恢复出厂设置。首先从停止键顺时针旋转12个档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灯闪烁1秒，迅速摁温度键，回拨1个档位到11号档位，1、2，松手。这个会显示 PU1，因为我这个是调好的啊。显示 PU1 的时候，摁一下恢复到 PU0 就可以了。正常这一个程序就可以恢复，但是我的洗衣机师傅又告诉我另一种方法，2个程序都要操作一遍。第二个是停止键开始到11个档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然后灯闪1秒之后，迅速摁温度键，回拨到10号档位1个档位，松手1秒2秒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我这个就恢复到出厂设置了，程序就好了。